6月30日，歌手郝云和一神秘女子外出逛街被拍，疑似恋情曝光。当天两人打扮都很休闲，牵手逛街，举止亲密又和谐，看起来应该已经相处好一段时间了。这位短发女子身材高挑，侧颜五官都很立体精致，气质非常出众。据悉，郝云是国内知名歌手，她的《北京北京活着》等歌曲广为传唱，她本人还上过春晚，事业很是红火。只不过2019年她被拍到和一短发女子亲密同游，疑似出轨，一年后她的妻子发文称自己被家暴，晒出多张受伤照片，并控诉郝云出轨多人。而郝云的经纪人却反过来称是他的妻子出轨，为郝云叫屈。整个事件的具体内容我们不得而知，也不知这位短发美女是不是郝云的新欢。无论如何，都要祝福郝云的生活和事业都越来越好。